给他点掌声好不好？看在干嘛呢？热情吗？你不知道啊？学妹们，知道我是谁吗？很好。坐在这边的呢是宇豪学长，大家知道他的绰号是什么吗？话不多说，我们道情大赛正式开始。金同学，你刚刚听仔细了吧？一个一个音都别错啊。好样的，果然人也没少。看来要再出难一点的。